陈馨媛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爸妈，祝你们双亲节快乐！是你们的爱让我们一天一天学会了感恩，一天一天的明白什么叫亲情，一天一天的懂得了你们对我们的爱是无私的。谢谢你们这十多年来的养育之恩，爸爸妈妈，我们爱你们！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！九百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